展览管理有限公司。作为 MICE 相关活动的理想场所， Impact 展览管理有限公司在支持泰国 MICE 行业的发展中发挥了领导者的作用。Impact 场馆及 Impact 会展中心建立于1999年，是一个综合性的活动场地，提供多种多样的活动设施和服务。我们是第一个在证券交易所上市的展览和会议中心，随着这次上市，我们正在进行新的发展计划，以升级和增加我们的场地价值。Impact 是亚洲最大最现代化的展会和会议中心之一，可用室内空间超过14万平方米，包括各种不同规格大小的场馆，以满足不同活动的要求。 Impact Arena 是一个拥有11000个座位的室内场馆，占地面积4000平方米，适合大型活动、国际音乐会、体育和娱乐活动。 Impact 挑战者馆包括3个相互链接的展厅，1号、2号和3号大厅和1个6万平方米的活动空间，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无柱展厅。 Impact 挑战者馆也拥有泰国最大最优雅的无柱皇家喜宴会厅和16个多功能木星会议厅。 Impact 展览中心包括8个多功能展厅，总面积4.7万平方米，13个多功能厅，分别是6个凤凰厅、3个琥珀厅和4个金星厅。 Impact Forum 拥有11165平方米的展厅，其中有2000平方米尊贵钻石宴会厅，可同时容纳2000名宾客，26间蓝宝石多功能厅，1个大型接待区和2个全新的宴会厅，可同时容纳多达3600人。该建筑也与曼谷 Impact 诺福特酒店和挑战者馆相连，宾客可通过链接的天桥方便出入。 The Portal 在 Impact 会展中心建筑群落内， Portal 休闲中心由4层楼组成。现代化室内外的设计灵感来自于暗流涌动的形态。这座8000平方米的建筑群包括了零售店、顶级餐厅、美食广场以及名品店。这里是来参加 Impact 展会与活动人士的聚会场所，也是新的生活休闲中心。Portal 休闲中心通过精心设计的链接天桥，方便的与 Impact Arena、 Impact 挑战者号和 Impact 会展中心相连通，使游客能方便的穿越不同的区域。从一个 MICE 场馆到一个 MICE 观光目的地的转变，我们正开拓更大的旅游市场，引进世界一流的休闲娱乐服务设施，以巩固我们作为亚洲会展行业领导者的地位。曼谷 Impact 诺福特酒店、曼谷 Impact 宜必思酒店、 Impact 健身中心、 Impact Speed Park 卡丁车公园、 ISO 标准证明。我们很荣幸地拥有国际公认卓越服务标准认证，包括 TIS 22300 MICE 安全管理系统、 ISO 50001能源管理系统和 ISO 22000食品安全管理系统，以确保我们的真质服务，并加强顾客对我们的信心。专业的展览活动管理服务、婚礼策划服务、餐饮服务、餐厅，我们的场地提供11家餐厅、30家国际连锁餐厅、美食广场和咖啡馆，以满足国际和本地的口味。我们公司的携手合作、互利共赢的企业文化，是基于相互信任、合作与战略伙伴的关系，
用个性化完整的解决方案，为我们的客户和合作伙伴提高更高的价值。